子晨不陌生，因为其实啊，不管是在荧光幕前，好在电视上，或者是幕后，哎，你的事业都经营得非常的成功。谢谢大家。好，所以其实大家对于子晨呢，哎的印象，除了青春活泼，然后又很典雅优雅的时候，这一次我们曼代马莲啊，可以邀请到子晨来担任我们的代言人，非常的荣幸，再次热情掌声。好，谢谢曼代马莲，荣幸可以代言曼代马莲的那一个。是，那你自己的心情怎么样？因为刚刚我们有小聊一下，你说，哎，你是第一次当这个内衣代言人。对，对，我是第一次担任那个内衣品牌的代言人。对，之前都没有代言过这样的商品，就觉得是一种肯定。没错，真的，因为身材要够好。对，因为子晨其实一直以来身材很好，都知道，因为平常有运动、有健身。身材也是非常的保养这样子，所以呢很开心哦，而且我相信很多人都已经有在电视上看到广告了。对，就是广告拍摄其实蛮独特的一个素材，就是在大自然里面做空中瑜伽。对呀，你平常会这么做吗？不会在大自然里面做空中瑜伽，会在教室里面做。对，教室。觉得在那个大自然做这件事情，是不是感觉就很开阔、很舒服？是，但是当天有一个小小的，不能算是气候因素吧，因为当天非常的冷，很冷哦，只有10度。啊，没错，对，辛苦了。就是导演拍很近的时候，会拍到那个鸡皮疙瘩。就导演说：“哎，子晨，你胸口这边有点鸡皮疙瘩。”那到底要怎么防啊？那也没办法，真的好辛苦啊，没有办法。所以可能要一直喝暖的茶，喝热水。辛苦了，不会，很好玩，很好玩。对，可是整个画面很美，对，而且皮肤很光滑。你放心，我们没有看到，没有拍到鸡皮疙瘩就好。好，不过其实大家如果看广告，也有发现说，哎，其实这次的广告有一个深呼吸这样子的一个动作，对不对？对，尤其是在大自然里面有这么多深呼吸的这个动作，其实就是在讲说现在人啊压力太大，你要适时的要放松，你要深呼吸，就像我们女生。其实穿内衣的女生都知道，你穿了一整天的内衣，其实会很不舒服的，尤其是那个钢圈。对，有时候那个衣服钢圈太硬，衣服要折一点，把它折进去内衣里面。但是因为现在这个曼代马莲的新品，对，它有一个微笑双弧线，微笑双弧，它就可以阻隔钢圈跟你皮肤的这种硬度的伤害，穿起来就非常的舒适。所以，你知道那个有时候我们都知道钢圈是为了要提脱，对，可是呢，在提脱之余，还是让你可以很舒适，这件事情非常的重要。而且夏天的时候穿内衣也很不舒服，很闷热，很热，很热。但是我们这个新款它有出那个鸟眼布的材质，对，非常的吸湿排汗，所以很适合夏天穿。真的耶，因为啊，说真的，女生都知道哈，一整天穿内衣真的很不舒服，所以其实曼代马莲也非常的贴心，因为我们都知道女生啊追求的不只是胸部大，其实还要胸型好看，胸型要漂亮。对啊，所以像我们这个立体式的一个剪裁，那个罩杯的剪裁，然后刚刚我们之前帮我们介绍的微笑双弧，都可以带来这样子黄金比例的胸型，没错，非常重要的。好，当然呢，其实子晨都非常称职的代言人，我们介绍我们这个新款内衣，对不对？自己穿起来感觉也是非常的舒服，对不对？对，而且我有发现它就是它怎么动啊，就是你的双峰都不会变形。因为其实你也算是一个好动的女生，对，我蛮好动，因为以前穿到那种比较不合自己身材的内衣，你可能一举手，服务生，你的副乳这边就跑出来了，你就要去，你就要去厕所，没有稍微这样扶一下，不然就怎么样了。之后穿那种内衣就要这样，不好意思，服务生，就你不能这样。OK， 所以呢，穿着我们曼代马莲就可以尽情的，可以这样，服务生这边。很有自信的，对不对？也不用担心，对，因为我们有固定式的肩带，然后 U 型美背，而且那也可以包覆我们的副乳，是，对啊，女生的那个小肉肉跑出来也是会让人觉得很害羞，说小肉肉拨进去啊，瞬间又大半个，好，很重要哈，所以这个内衣真的要穿对，所以其实我们出了这个新品，为什么男生一副不可置信的表情？有吗？我们也可以去试穿。其实我觉得机能版型这个一直是曼代马莲非常重视的，对，希望大家每个女生都可以穿出自信，对，而且知道吗？我们代言人今天第一次有出席我们这个公开活动，还为我们争取到优惠，争取到好康。现在曼代
带马铃的单品啊，全面都9折，9折哦，而且满3000现折300，是，而且你只要单笔购买满3500元，还会送你很可爱的托特袋，那个帆布袋，对，帆布袋，而且还是送2个，就是你跟闺蜜一人一个，你跟闺蜜一人一个，那就是要说说一起来的嘞。母亲节快到了，可以买母亲节礼物。是是是，非常重要。母亲节快到了哈，真的对自己好，对妈妈好，大家一起好，一起变漂亮。所以呢，玉米今天的这个优惠，希望大家可以把握一下。好，那听说等一下还有特别的活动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今天有邀请到一位重量级的嘉宾，等一下我们来帮大家揭晓一下哦。好，不过呢，在我们这个特别的活动进行之前，我们呢先留给现场的这个媒体朋友一点时间来进行这个联访，好不好？好，因为等一下我们就要开始唱跳，有没有唱的跳？对，会很激烈哈，所以呢，我们留一点时间哈，让我们的媒体朋友。因为我现在先还完美的这个状态，先让大家鼓动一下，我怕等一下一动了之后就妆就花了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呢，是不是请媒体朋友到我们的舞台前这边，麻烦。这边哈，有灯光比较漂亮，是不是？对。